大家好，我是珊妮姐姐。今天我们要跟佩佩和巧虎的好朋友们一起用培乐多来学英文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一样用扭蛋的方式来决定我们今天学哪一个英文单字哦。那我们今天请 Danny Go 来帮我们转扭蛋哦。好，我们请 Danny 到我们的扭蛋机旁边，我来转出我们的今天要学的英文单字。好，出来了。嘿，拿出来了。今天的呢 ，Danny 狗他抽到的是肤色的扭蛋。好，那我要打开看，我们今天抽到的是什么英文单词的样模？今天的英文单字是 M 还是 W 呢？看一下，是 W， 英文单字 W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从 Danny 狗他们这一张桌的粘土的颜色开始哦。那佩佩他们这边的颜色有黑色、蓝色跟黄色。那我们今天先从蓝色开始做哦。蓝色的粘土，好，第一个是蓝色的哦。W 蓝色 W， 下一个颜色我们用黄色，黄色的 W， 我们把它放到桌子上。再来是黑色的 W， 来用黑色做 W。好，黑色的 W， 我们把它放到桌子上去。再来呢，我们要到巧虎他们的桌上这边呢，来选颜色来做。他们这有绿色、红色跟白色。那我们从最外面的这个绿色开始做，绿色。绿色的 W， 把它放到桌子上。再来是红色，
红色的 W。最后我们用白色来做 W 这个英文单字哦，白色。白色的 W， 我们要把它放到桌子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 ，Danny 狗帮我们抽到的呢是英文单字 W 的压模。然后他们桌上这边呢，用他们的粘土做了各种颜色的 W 哦，有黄色、蓝色跟黑色。然后再来是巧虎，他们这边也用了他们自己周边的粘土来做，有白色的、红色的跟绿色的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学的英文单字呢，就是 W。那我们今天的用培乐多学英文单字就玩到这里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